好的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回到了森林湖的北湖啊，我们上一期是在南湖看的，这一期我们回到了北湖。我们应该上个星期吧，还是2个星期之前，我们在这里看过一套啊，那一套看得非常尴尬。站在这个侧院啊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后面的水啊？这一套呢是1975年建的，3个卧室，2个卫生间，室内面积是1356尺，占地3600尺。现在的要价是126万9900。我们刚才说话的功夫，从侧院走进来了啊，大门在这里面，然后这是通往后院的小栅栏门，后面还有通往后院的玻璃门。那我们从这里进来看一眼，进来门厅很不错，回音很大，因为客厅非常的宽敞。我们先来看客厅吧，壁炉，然后非常大的一个客厅，这里是餐厅，然后这边是厨房啊，比较老式的厨房，这个用的是瓷砖，比较大的一个中岛啊。哎，没有抽油烟机耶。这是一个新的灶台啊，但是它这个颜色还有设计和旧的差不多。洗碗机什么的没什么好看的，比较普通的一个厨房啊，不是最有特色的一个。餐厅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院吧，非常的美。大家看，每家都有一台烧烤台、烧烤炉。这家没船啊，不像我们上次看的都有船，这家可能把船开走了。非常的美，虽然隐私感没有那么高啊，没有那么多的隐私，很安静很美。大家看那边是我们上次看的那一套，应该在那边那个位置。好，那么后面这里看完，我们去看里面的3个卧室啊。它这个卧室呢，主要是主卧的它这里面这个设计非常的奇怪啊，第一次见。我们先看一下，一进门这个是大门，正对着的就是我们的洗衣房。再往里走走，这是我们的，我以为这是个卧室啊，这是一个1楼的卫生间。1楼的卫生间，这只有1楼，这是一个共享的卫生间。然后这是放床单啊、毛巾的柜子。右拐进来，这是我们第1个卧室，比较小，比较暗。出来，隔壁是我们第2个卧室，面积跟刚才那个房间是一模一样的，同样的暗。进大门右手走廊的尽头，就是我们的主卧。面积还可以啊，应该这个面积应该是刚才那2个房间加起来的面积。这里有一个天窗，很好玩，这是一个大衣柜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小衣柜，很普通的厕所。大家有没有感觉很奇怪啊？我们外面看到了车库，但是呢，里面没有看到车库的门。因为啊，它的车库的门在主卧卧室里面。我来看一眼，主卧这个角落，就是我们通往车库的门。虽然它车库里面有一个通往外面的门，但是如果你想从室内进车库的话，就只能从主卧进。这设计让我感觉有点头疼，有点奇怪啊！刚才忘了看了，客厅的正上方也有一个天窗，2个天窗，一个大天窗啊。那么最后到外面总结一下吧，这套是1975年建的，3个卧室，2个卫生间，室内面积1356尺，占地3600尺，现在要价是126万9900。然后呢，物业费是1个月235。那我们这一期的视频差不多到此就结束了。如果大家对这套房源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通过屏幕上的联系方式随时联系我。还有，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可以考虑点个赞或者关注一下。
那么下期再见，拜拜。